我咋老成这样了呢？这还掉色儿呢呢、啊、那个谁今天那啥你睡了30年，这我们不得给你洗洗脸呢？你这怎么是掉色儿呢？你这是掉的老皮。对，你这是一层老皮啊。对，那我要是睡了30年，我刚才一起来我就能跑啊。就这事儿啊，给我老公累坏了，他每天第一件事就给你捏腿呀，就怕你醒了站不起来呀。是，我跟你说，我现在我是老厉害了。谢谢大姐夫。没事，应该的。我儿子呢？啊，我儿子，我儿子，哎呀，儿子，顺风，别动、哎。怎么的？顺风啊？哎，这不是你儿子，是谁呀？是你儿子的儿子。我孙子，你当爷爷了。哦，这是我孙子。对，他叫什么名啊？他叫钱没了，小名叫乐乐。钱都没了还乐什么乐呀？谁给他起的名啊？你儿媳妇起的。我儿子娶了个缺心眼的媳妇啊。哎呀，什么乱七八？顺风啊，我跟你说啊，这是你儿媳妇啊，比你儿子强多了。怎么呢？你说你睡这30年，你也没教育过孩子是不？这你儿子要能娶上媳妇，万幸啊，万幸啊！啊，就算我对不起我儿子。哎，二米粒呢？我媳妇呢？二米。二米粒呢？二米粒，看来二米粒没听过我呀。我爸我妈呢？岳父岳母呢？哎呀，哎呀，你别哭，你不能逮谁哭谁，爸妈还活着呢，还在呢。废话，老爷子比你身体还硬朗。哎呦我的妈！有请。对，那爸妈，那顺风醒了，爸妈。一号，我的妈呀！哎呀，妈呀！顺风哎，哎，你醒了？我醒了，醒了好，醒了好啊，哎、孩子。顺风啊，爸，我羡慕你啊！啊，你这一觉能悠30年啊，比你爹叫大。妈呀！哎，哎呀，你看你这头发都白了。我都104了，我头发能不白啊？我印象当中，你年轻的时候连黑头发都没有，你拿啥白的呢？这就是我102那年啊，就这茬啊，长出来就一麻白的。不是茬长啊，头发。师傅啊，哎爸，你有什么遗憾没有啊？爸呀，我没有遗憾啊。你醒了我高兴。哦哦，当老人的最幸福的事儿你知道是什么吗？你说爸，我听着。就是能亲眼看到自己的子女能变成老人。妈，谢谢。哎，谢谢爸啊，30多年来照顾我呀，孩子，谢谢。哎，看看咱们家，是啊，你瞅瞅这，哎呀，你看看啊，这家里啥也没变呢。你不知道啊，就是多了个挂历。那二米粒啊，嘱咐又嘱咐的，不让变，怕你醒过来不适应，所以让我们全家人呐、保护这个环境啊。哎呀，谢谢顺风啊。哎，大姐夫，就是让你30年醒了以后有一个念想。是，来来来来来，顺风你看啊，这30年呐，太感动了，你就躺在这儿啊。哦，我们除了伺候你以外啊，就是伺候这些个家具啊、家电。我可以骄傲的说，这些家具家电都非常好。我看看电视。外轮从电圈来下，绕着禁区转了一圈，哎呀，很找到了悄悄辽宁篮球。哎呀，这比赛太好。不对呀，这都30年以后了，这辽宁篮球队这几个小子怎么还这么能穿呢？是这样，师傅，这是经典重播。
哦，这是重播三十年前的经典的比赛。哦，经典，经典，经典应该重播。我跟你说啊，那都重播经典呢。现在重点的重播的就是《欢乐范米粒》啊。没错，《欢乐范米粒》那是经典的节目啊，每周一晚上9:20。哎，周日还重播呢，收视率还是全国前五。那气人不气人？好节目啊，赵副经理。哎呀，赵副经理，我问你。来，这不是于小脸吗？那个呀，这位是谁呀？这位是二姨夫。阿姨夫好。不是于小脸，你咋的了？这是？哎呀，我不是于小脸啊。你谁？我是于小脸的儿子于小眼啊。于小脸的儿子于小眼儿？对对对。妈呀！你爸的遗传基因好强大呀，这家伙长得一模一样啊。你刚才叫他啥？赵副经理。赵刚呢？你干了一辈子物业还是副经理啊？不是啊，那个啊，你都70了也不退休？你不懂啊，爸，这30年啊，医学飞速发展啊，人均寿命100岁了。哎呀，90才退休。哦，王小倩儿，那小子今年都55、56了，还参加军训的。哎呦，孩子，你领丁醒过来呀！不知道现在的形势，慢慢就适应了啊。哦，谢谢妈。哎呀，全家人为我做的太多了，谢谢了，谢谢了。不用，不用。